总统马克宏经过罗西亚，可能几年来对攻打北约国家，呼吁欧盟挺乌克兰，讲无排除会派兵过。以色列自美国开火大使馆外口，有美国现役的空军放火烧死家己，用激烈的手段挺巴勒斯坦。西班牙的航船300年前伫咧加勒比海沉起，这阵哥伦比亚是宣布要落去探索，风声是有价值超过6000亿台币宝物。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瑞典申请加入北约是已经超过1年半，不过是一直受到土耳其甲匈牙利阻挡。而且这土耳其是已经同意啊，将匈牙利的国会嘛总算点头，瑞典加做北约的第32个成员国。其实这1年半都是一个帕拉肯讲条件过程，这阵匈牙利的国会会同意，就是因为因甲瑞典达成国防军事协议。匈牙利国会投票批准瑞典加入北约的申请，超过18个月拖延就安尼结束。Sverige lämnar nu 200 år av neutralitet och alliansfrihet bakom oss. Det är ett stort steg. 要加入北约需要全部32成员国点头。匈牙利总理奥班伫投票进前对国会议员表示，瑞典甲匈牙利的军事合作，甲瑞典加入北约，强化匈牙利的安全。领导右派政党青年民主党的奥班甲俄罗斯的关系密切，但对瑞典政客批评表示不满。It's less clear why Hungary opposed Sweden's bid, but it's probably related to criticism by Swedish politicians of Hungary's democratic record under Prime Minister Viktor Orban. 瑞典顶个月经过土耳其点头了后，就剩说服匈牙利这最后一里路。因为某些共款拢是甲军事有关系，关键伫23，瑞典首相克里斯特森去布达佩斯甲匈牙利总理奥班会面时后，两个人宣布达成一项国防工业协议，其中包括匈牙利会买4架瑞典制造的 JAS-39赛旧战斗机，刷落来申请案签署成效，瑞典会正式受邀加入北约，加做伫芬兰了后的第32个成员国。最近两个成员加入，也加做这个军事联盟自20世纪90年代进入东欧以来上重要的扩张，也带来军备资源。公司新闻为连编。罗西亚入侵乌克兰进入第3年，欧盟20个领袖展开会讨论乌克兰的议题。法国总统马克宏就表示，为着阻挡罗西亚胜利，是无排除任何援助手段，当中嘛未排除派这兵过乌克兰斗小战。马克宏是警告讲，罗西亚可能是几年来对拍北约的国家，所以讲呼吁欧盟都要积极行动，袂使干那只是等美国过到3天。也若是这武器的部分，捷克的总理菲拉也是提议撇国要弹药予乌克兰用。荷兰的首相吕特的头一个战声宣布捐1亿的欧元。俄乌战争来到第3年，战况共款是真紧绷。当地时间2日，罗西亚讲因的部队是拍到美国提供予乌克兰的战车，但是乌克兰反击讲已经攻击罗西亚的指挥所。法国总统马克宏嘛伫同一天主持欧盟20个领袖和政要出席的乌克兰会议，伊表示讲会采取一切必要的措施，让罗西亚无法度赢这场战争。但是面对记者问讲敢会正式派西方军队到乌克兰的时阵，马克宏讲目前是无共识，但无排除任何可能。伊嘛警告讲，莫斯科最近这几礼拜的攻击行动，表示讲罗西亚有可能在未来几年内会去攻打北约国家。On peut dire que le consensus, l'analyse collective était que d'ici à quelques années, il fallait s'apprêter à ce que la Russie attaque les 10 pays. Et donc, très clairement, la lucidité est là, et le constat collectif est que, au fond, notre sécurité à tous est aujourd'hui en jeu。伫会议内面，捷克主张向各国来集资，则对欧盟以外国家要弹药来援助乌克兰。马克宏是表示支持。荷兰总理吕特是大声讲会捐1亿欧元，差不多34亿嘅台票，来配合捷克嘅倡议。This is a Czech initiative to ramp up that particular stream of activity, and at the same time we have to work on the air defense system. Ukraine is in urgent need for more rockets, but also for more systems, be it SS-200, SS-300, Patriots and other systems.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讲到这场会议的核心问题之一，就是西方国家还未完成应该爱履行的承诺，爱伫3个月进前提供给乌克兰100万粒的炮弹。泽伦斯基讲，实际交付的毋是50%，是敢若30%尔。公司新闻新闻部的编译。世界上大条，带大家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新闻重点。头先先来看日本产经新闻。今个月底，日本是有一个乌里桑，讲家己是逃亡49年的通缉犯唐德松，不过自首无几天就破病死亡。警方比对 DNA， 确认是唐德聪本人。韩国朝鲜日报报道，新加坡的航空店是有中国游客想要参观德国的空军运输机。却是去互制造商以国籍做理由来拒绝，引起歧视中国人的争议。英国《Times》报道，国际大品牌迪奥原本是后个月要伫咧香港办大型的活动。香港本来是5万当靠这场活动来重新打造国际形象，不过这阵迪奥是向宣布延期，香港又搁受到冲击。刷落是美国《纽约时报》指出，美国纽约爱因斯坦医学院收到一个退休的教授捐10亿的美金，校方就宣布讲，以后所有的学生读册拢免钱。上尾是《华盛顿邮报》2天前有美国空军放火烧死家己，挺巴勒斯坦，反对以色列。我来关心加沙迄边的状况，自从双方起冲突到打是已经4个多月。联合国难民救济机构就指出，因为以色列一直咧阻挡，是已经有个月物资拢送袂入去加沙的北部。预计加沙是已经有50万人要求失当，230万人却食死。这导致着风声有一个2个月大的婴仔营养不良死亡。加沙洛塞拉州的难民营，一个少年的老母，伊用西布甲野枣包起来，做成嘴啊骗伊才2个月的后生。北部加巴里亚难民营的负责人，甲发新社记者投诉讲，伊已经要求连动物的饲料嘛拢煮来食。ما فيش يعني بالمره بيجي ابنك الصغير بده منك شكل مش قادر توفر له الشكل بده منك خبز مش قادر تعطيه الخبزه。联合国巴勒斯坦难民机构 UNRWA 负责人拉扎里尼25日社群媒体 X 指出，援助机构运送物资进入加沙北部的任务，在以色列的主动之下是愈来愈困难。上近一届物资的运送是1月23，估计加沙有50万人面临饥荒，230万人的粮食欠缺。25传出一个2个月查某婴仔因为营养不良来死亡。拉扎里尼表示，这是一场人为的饥荒。约旦官方日后在法国空军的协助之下，出动4架 C-130运输机，飞去加沙空投粮食甲医疗用品。这是开战4个多月以来上大规模空投行动。约旦军方由北往南，沿加沙的海岸线11个所在来空投。了后，空袭机在南部的戴尔拜莱河协助民众过船啊，在海顶互物资的进行。这场战争从去年10月7日爆发以来，已经在加沙夺走29782条人命。国际社会法庭会声音是愈来愈大。美国总统拜登日前在纽约的一间卖冰的店，去有记者问讲，以色列甲哈马斯当时才会停火。At least my national security advisor tells me that we're close. We're close. It's not done yet. And my hope is by next Monday we'll have a ceasefire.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以色列自美国发火的大使馆外口，2天前是有人放火烧家己重伤死亡。这阵确认是一个美国现役的空军，伊是用这款激烈的手段挺巴勒斯坦。警方伫以色列驻美国华府大使馆头前救封锁线，较早才发生自焚事件。穿军衫的美国现役空军布什内尔拿开直播，拿行到使馆外口，讲要以极端方式抗议。And I will no longer be complicit in genocide. 伊讲完这句话，就将不明液体泼伫身上，然后点火自焚。口中也一直喊解放巴勒斯坦。使馆警卫赶紧拍花火势，搁将查某人送去急救。也毋过伊有缘死亡。但是发生了后，甲自焚查某人共款反对以色列对加沙发动战争的抗议民众，随即伫华府街路发起示威。He said, "Free Palestine, free Palestine, free Palestine. We will never stop fighting. I ask you to also express your outrage.
In unison, let us shout those words: Free Palestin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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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抗议人士要求美国停止对以色列军事援助，早日结束加沙居民所承受的苦难。美国国防部是对于这个自焚事件表达遗憾。It certainly is a tragic event. We do extend our condolences to the airman's family. 用自焚以名字的不幸婴儿，只有25岁，是美国空军情报单位的网络防御行动专家。那伫无偌久的去年12月，也有人伫亚特兰大以色列领事馆外口以汽油自焚，表达对以哈战争的不满。公司新闻站回应评论。来看天灾消息，南美洲的国家玻利维亚中部有一个庄头是发生水崩山，加载无人伤亡。也若是南部是因为落大雨，即溪水冲入庄仔内，是有400外栋人家厝受损断。世界文化遗产波托西城嘛，四界拢是落过梅啊。为空中看落去，土沙水到石头，将规个庄仔砍掉的，有一寡房舍已经雨水淹去，部分地区也就会当看到捅出来车顶甲路长厝的残骸。玻利维亚中部搁且班巴省这个庄仔礼拜二因为附近的内海大坝崩起，造成土沙水为山坡拼落来，淹掉沿途所经过的房舍甲农田。当局估计至少有40户的人家失去工园，好在才无传出人员伤亡。Hoy van a hacer un plan post desastre para recuperar las casas que están bajo el lodo y también recuperar sus pertenencias de las familias que están muy desesperados, preocupados, por supuesto, por todo ello. 伫这个同时，玻利维亚南部红地区世界文化遗产的波托西，是因为大雨造成河川溃堤，落落的土沙水灌入大街小巷甲民家，真侪居民惊到要害，等到大水提起，流落规土骹的落果梅甲石头，工园是如苍苍，无形整理工园的民众要靠无目屎。Estamos destrozados. ¿Qué vamos a hacer si lo perdimos todo? Lo importante fue salvarnos nuestras vidas, ¿no? 估计伫波托西有400外户民家风摧毁，另外北部的河边城镇科维哈因为阿克里河涨起来，部分地区全拢是水。西北部的关内也落破纪录雨量，受困民众需要撩水行，即阵囡仔也会当伫积水中受水。公司新闻站回应评论。300多年前，这只西班牙的庞尊圣荷西号是一个加勒比海沉起。即阵哥伦比亚政府是宣布要落去探索。放下这只船顶是有价值超过6000亿台票的宝物，所以讲西班牙、玻利维亚，佮有当初时发现船的美国公司，拢要争这宝物的所有权。船只残骸内面四界拢是银角啊，佮有大量的灰啊。这只困伫加勒比海海底有3世纪，船顶疑似有200亿美金，超过6000亿台票珍宝的西班牙沉船圣荷西号，最近搁一摆变作国际焦点。哥伦比亚政府23宣布讲，会投资750万美金的经费，对圣荷西号做探勘和打捞的作业。Lo que le queremos decir hoy al mundo es, queremos dejar como legado de este gobierno del cambio las capacidades para que los niños, niñas y jóvenes colombianos puedan tener elementos de investigación en patrimonio subacuático, una ciencia o un área del conocimiento que no ha sido desarrollada con especial énfasis en el mundo. 圣荷西号伫1708年要登来西班牙的时阵，伫加勒比海的港口卡塔赫纳附近，互英国军队拍甲沉去。船顶600多个人，敢若少数人活落来。哥伦比亚2015年发现伊的残骸，学界分析了认为讲，圣荷西号迄当阵是要登去进贡，研判船顶有大量的黄金、白银和翡翠这贵重的宝物。不过哥伦比亚政府强调讲，沉船顶贵的是伊的历史价值，毋是钱。因暗算春天要开始探勘，第一阶段会先派水中机器人伫水下600公尺，确定对一寡碎片适合提出研究。Ustedes saben, los materiales son muy frágiles y necesitamos garantizar que los procedimientos y los protocolos de conservación estén lo suficientemente desarrollados para evitar perder o tener algún tipo de incidencia negativa frente al contexto. 拄了雨起来有困难，佮有法律和外交争端爱克服。事实上，各国伫2015年发现圣荷西号了后，就和几个国家针对宝藏的所有权陷入法律的争议。
西班牙认为讲，保障伫西班牙的尊点当然都是因的。玻利维亚的关注人士指出讲，西班牙人伫食品市期强迫当地的民众开采贵金属，保障应该是关注民的。佮有一间美国的打稻公司，讲是40当前就发现圣荷西号啊，有权利来得到保障。哥伦比亚政府目前是和玻利维亚的关注民达成共识，会向部分债务互关注民，而且和西班牙来讨论双边协议。另外，美国的打稻公司是已经提起诉讼，要来求圣荷西号的经济权利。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新加坡迫害公共设施是罚真重，若是造壁上重会当罚代票46000块，甚至有可能封拐封判变刑。不过有一阵少年艺术家因是世界走藏，家己做废弃的购物中心，争取做艺文中心。伫咧遐是会当发挥创意造壁，卖当办活动，以外，互这废弃的空间有新的价值。有一阵少年人手摕着喷擦伫咧造壁，创作家己喜意的风格。这是新加坡一间有半个世纪历史的废弃的购物中心，本来是今年就要拆，不过有一阵少年的艺术家情绪，变做因创作的空间。Energy here was really, really exciting. There were a lot of things that you don't typically see in Singapore malls, for example. There was bookstores, thrift shops, performances, music. So it kind of overwhelmed me. It had a very non-kind of Singapore kind of feel, very organic kind of feel. 新加坡对环境的管理正严格，一个伫1966年颁布一项叫做《破坏法》的法令，除了禁止卖树林糖、袂使乱弹糞扫、乱配痰以外，也个禁止破坏公物，包括造壁。若违规，会罚超过大票4万人，一个可能被掠去关，或者是受鞭刑。去年8月，有艺术家说服开发商，然后听到这间废弃的购物中心，可因会当利用这个空间，除了造壁，也个办几多场艺文表演加研讨会，也将在自成机构加文创商品来遮开快闪店。It's quite interesting, you see, because it's very rare in Singapore where rental is very high that we have such a nice developer that allows us to use the space at almost zero cost, where we can try out different things. Try out new types of exhibition, try out new ways of showing art to our Singaporeans. 透过艺术，互已经拢无人来交关放在拍远的废弃购物中心，将这想袂到的艺术天堂，也互人看到新加坡无同的风貌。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译。无人领的货，或者是卖无去的产品，看来是真顶路，不过等讨价又搁真讨债。法国巴黎就一间店，专门卖即款无人领的包裹。唯一的规定就是袂当拍开来看，因为毋知内底底啥，所以讲真侪人拢是买来享受惊喜的感觉。你去了切切的，人开咧摇手内面的包裹到底是啥？法国巴黎有一间店是专门卖无人认领的包裹，店内装潢真简单，架顶是摆一大堆拢无主人的包裹。Du coup, ici, on vend des colis non distribués, perdus, qui proviennent de plusieurs logiciels différents, tels que DHL, Amazon, etc., de plusieurs pays d'Europe différents, France, Allemagne, Belgique. Et on vous les propose au choix, au kilo. Donc là, vous pouvez manipuler tous les colis, et ensuite, on les pèse ensemble, et vous rentrez chez vous avec. 法国对2022年通过反浪费法案，禁止企业是消费无卖出去的商品。这间店以每公斤18欧元，差不多代票617块的价数来卖这全新的包裹。唯一一个规定就是袂当拍开卖，人客只会当对包裹的外观来找线索，亲像对寄送地址道去要讲包裹内面是啥物。Le toucher, le regard, voilà, tous les sens sont en action, on va dire. C'est la petite surprise, c'est comme un cadeau emballé, on ne sait pas ce qu'il y a, on secoue, on regarde, on essaie de trouver l'indice. 店家讲生意是比因想的好真济。1月开幕的时阵，因是准备3栋的包裹，结果10天内就全部卖了。即卖因逐礼拜拢会固定摕1.5到2.5栋的包裹出来卖。不过嘛，毋是逐个人拢会当买到感觉满意的包裹。比如讲拆开了，发现是无适合的衫，这间店嘛会当帮你甲赶出去。Je ne sais pas du tout ce que je vais avoir dans le colis puisque c'est le principe de la surprise, mais j'espère que je m'en sortirai avec quelque chose de sympa pour les sous que je vais en donner, puis que je pourrai au moins l'utiliser ou l'offrir. 在法国，当年无使用所红弹掉的消费产品是有6亿5千万欧元，差不多代表217亿。法国已经在2022年1月初以来实施反浪费法案，目的就是要让物件拍算，扩大生产者的安心责任。公司新闻新闻编译。畜牧业毋若种生仔的制造碳排放，要种因遮的豆仔贩卖过程，嘛产生真侪温室气体。
时阵英国一间新创公司是推动用汤拖取代饲料，讲安尼唔但搁较营养，嘛搁较环保。 Insects are a highly sustainable protein source because A, they're completely natural. That's how you feed animals. Secondly, they can actually eat food waste. 伦敦这间新创公司研发中心饲大量含有蛋白质的乌水虻，要将因变做农场内价格低的食物。业者表示，那工业化大量养殖，才会通煞可能成做应对气候变迁的生力军。因为当前主流的农场动物饲料，都是大豆也是环卫，生产过程碳卡量真悬。 We cut down rainforests to produce soy. We overfish the oceans to catch fish meal, and then they get turned into protein feed that gets shipped all over the world again to feed the animals. It's incredibly unsustainable. 比较之下，这个蠓仔好性的糖沙，只好用村的喷都会当饲活，帮忙处理人类浪费掉的食物，对地球更加友善。目前，糖沙蛋白质已经加做农业、甲水产养殖业的热门饲料替代品。这间新创业者打造专业设备。 包括机械手骨甲温控孵化装置，效率3级条，保证糖沙野味、细丝啊、草莓啊等多种选择清单，慢慢来集中到条件上适合的乌水虻。It is the quickest, cheapest, most sustainable insect to farm, and it's a non-disease, non-pest species that's found all over the world. 糖沙学家表示，工业化养殖会当伫真细空间甲真短时间内生产出大量的蛋白质，是植物饲料非常可行的替代方案，也未造成生态风险，真看好未来发展潜力。公司新闻时会中编译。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明仔载再会。